每年到这个时候，我们家孩子就容易吭吭的，我就给他做这个烤橘子吃，放点盐，把它皮给它洗干净，给它放到空气炸锅里，180度，我们给它烤20分钟，烤到这种表面变焦就可以了，不要烤太久。这个烤橘子的原理就是把这个橘子皮的营养成分给它渗透到这个橘子里面，然后这个橘子呢就会变得比较温热，然后孩子吃了以后就不会伤脾胃了。而且这个橘子吃起来就是软糯香甜，比鲜橘子要好吃很多。Please subscribe.